好在花儿呢说，老花姨，茉莉花开完之后怎么修剪呢？其实啊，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简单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茉莉花呢，现在是处在一个花瓣了，有几的小花苞还在开，有的零零星星开的。大家修剪的时候呢，就注意一下，这个残花一定要给它剪掉，而且呢要看整体的一个高度，你可以从这里剪，也可以从这里剪，也可以从这里剪。茉莉的修剪就是注意啥呢？只要下面有芽点，上面你就随便剪。你像我呢，就更多的是追寻一个美观，那我就从这里剪掉，也这个呢就从这里剪掉。你看，不一定非得是剪哪个叶片，我是看它的总体的一个整体高度来的。残花剪掉是节省营养，枝条修剪是为了让它更快的去滋生一些个侧芽。你看这个不修剪，它自己也会枯萎，时间长了戴在上面也会滋生一些个病害。所以说呢，你不如提前下剪刀。修剪完之后呢，它会从旁边生侧芽，叫侧枝。因为茉莉花呢，它是顶端开花的，顶端开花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新长出来那种枝条才能开花，所以说要修剪短一点，让它开得更加的圆润和饱满，侧芽越多开得越多。还有一个点就是光照一定要给足。茉莉呢，它不喜欢旱过头，也是喜欢略微干一点，这个浇水就稍微拿捏一下了。用土这一块要排水透气的，多浇一点不怕，别积水沤了根，千万不要等旱过头了才浇。喜欢光照，耐修剪，别忘了施肥，茉莉花就开得非常棒了。再有一个点呢，就是大家伙在买茉莉花的时候，不要买老桩，也不要买重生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首先，茉莉花最好的一个年华是3到6年，它开花是最旺盛的。一般10年以上，随着年龄的增长呢，它的开花量就变小了，因为活性就变差了。所以说不要买年龄太大的。为什么不买重生的呢？因为茉莉本身在一根单杆独棵的这种一盆里边，它的营养就供给的就有点费劲了，你还在一盆里边长好几颗，根系盘根错节的话，相互之间增强氧气，相互之间增强养分，时间一长就浆苗。有时候个别的一根死了，有的花友来，老阿姨，我在茉莉里边5根死了俩，很正常。所以说呢，一个萝卜一个坑。然后呢，面前的这个是最香的一个茉莉花了，叫单瓣比较茉莉。如果说想要练手的臭宝呢，可以考虑我直接给大家放到下方购物车了。觉得不错，记得点个赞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在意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